记者王涵平台南报道，育德公家学生张文正曾获古筝大赛冠军，因从小喜欢飞机而就读飞机修护科，今年参加全国技艺竞赛获飞机修护金手奖，今日获校方公开表扬。国中教育会考成绩一 A4B 的张文正，因从小喜欢看飞机，选择就读育德公家飞机修护科，从小开始学古筝，高一时参加大台南区古筝音乐大赛就获得高中组冠军。由于飞机修护需使用英文，张文正课余就钻研英文，并参加航空模型社团，经过为期一年的飞机修护专业训练，参加全国技艺竞赛工业类，在众多好手中夺下飞机修护金手奖。他说，飞机修护最重要的就是安全、细心。他指出，比赛项目最难的就是360度检查与飞机维修手册查询，其中飞机维修手册为全英文，在短短30分钟内需从手册中查出10个考题的答案并翻译为中文，平时就需熟读英文手册。校长张荣修表示，育德公家在今年全国技艺竞赛还有飞机修护科去年荣获飞机修护优等，餐饮科蔡月玲获中餐烹饪组优胜。